大家好，我们是有点小饿。哎，暑假要结束了，那么热，有什么地方可以去呢？我知道，我带你去吉安的芝卡轩绿森林清水公园。哇，这里感觉好大哦！哎，我找到地图了，你看，回到我的家。好好笑，我们先去买门票吧，一张纯的票只要50块，而且12岁以下还可以免费入园哦，可以玩一整天，很划算吧？啊，一进来就有很多设施，有泡泡池、造浪池，每个都感觉很不错哦。我最喜欢水上溜滑梯，每一种都好刺激，好好玩呢。确实好好玩。芝卡轩绿森林清水公园只有每一年的暑假才会开放哦，明年我们一定要继续来玩。喜欢我们的话，可以按赞追踪我们，带你看更多好吃好玩的哦。